这是一个美丽而又充满生机的地方。能在恶魔郡与你相遇，真的非常幸运。你跟我母亲一样，是一个善良的人。谢谢你和我做朋友。我还有很多不足，如果可以的话，要和我一起去吗？会尽全力的，有你在身边，就算是面对强敌也没关系。快一点！现在应该没有什么能阻挡我了。意志力薄弱的人注定无法做成任何事。父亲，你会一直陪着我的，对吧？人们看上去充满活力，真好啊。颤抖吧，谁允许你抬头了？快快逃！退下，我没有多余的时间浪费在低等生物身上。无论对手是谁，我都不会退却，请相信我。你只会妨碍我，我会让你见识纯种吸血鬼的力量。爱丽丝，终有一天我们会重逢的。没有改变不了的未来。你会一直陪着我的。